chance to work things out. But the horrific circumstances surrounding the crash of Flight 470. 狂风大作，电闪雷鸣的午夜，一架波音737客机刚起飞不到5分钟，机身突然失去控制，剧烈的震动后开始向左侧大幅度倾斜，随即呈螺翻滚式向下急速俯冲，机舱内一片狼藉，乘客们忍受着3倍重力的折磨，痛苦的呼救声和无措哭泣声交织在一起，惊惶绝望的氛围笼罩着整个机舱。驾驶舱内，机组人员正拼尽全力试图挽救这架失控的飞机，机长尝试通过复飞使飞机回归平稳，然而却无济于事。近地警告声响起，一切都来不及了。飞机一头栽进波涛汹涌的地中海，机上90人全部遇难。这架波音737为何会出现在这里？当时机上又发生了什么？为何恐怖袭击流言四起？但调查结果却指向一个极具争议的理由呢？2010年1月25日凌晨，埃塞俄比亚航空409号班机正在贝鲁特国际机场等待起飞，准备彻夜飞往埃塞俄比亚的斯亚贝巴。本次飞行配备8名机组成员，机长是哈布达木·纳格萨，时年45岁，自1989年以来一直在埃塞俄比亚航空工作，此前曾先后担任 DHC-6、波音737型和波音767型的副驾驶，有着10233小时的丰富飞行经验，是埃航最有经验的飞行员之一。副机长是阿卢拉·贝耶纳，刚从埃塞俄比亚航空学院毕业，飞行经验相对较少，但成绩优异。这是一个经典的老带新组合。直飞的客机是波音737-800型，已有8年机龄，累计26459飞行小时和17823起降周期。在2009年12月25日进行了最后一次维护检查，未发现任何技术问题。今晚有82名乘客登上这架班机。事故发生后，法国驻黎巴嫩大使馆证实，法国大使夫人正在这架飞机上。黎巴嫩地理位置特殊，山脉从海岸边直升而起，这一罕见的地形迫使所有航班都必须绕过山脉，向地中海方向起飞。409号班机的计划航线是向西南起飞，然后以一个180度的转弯飞向导航点。当晚天气恶劣异常，机场附近出现了雷暴现象，狂风从不同方向乱七八糟地席卷而来。然而409航班依旧获得了准飞的许可。凌晨2时30分，409号通过塔台批准后，从21号跑道开始起飞。从起飞到爬升后的初步动作，机组都执行得非常完善。随着飞机的爬升，机长开始将飞机右转，随即爬升到8839米的高度。然而前方的天气变得越来越糟糕，为了躲避雷暴区域，空管员给出了新航向，要求409号向右转航向270度。就在这时，意外陡然发生，409号机身开始猛烈颠簸，机舱内警报声响起，提醒飞机的转向角度过大侧倾严重。机长急切地想要解决这个问题，他把飞机转向左边，向空管员申请避开雷暴区。然而空管员却发现409号正向贝鲁特机场方向飞回。为了防止飞机撞上黎巴嫩山脉，空管员不断提醒机组，飞机需要向右转向。副机长成功设定好了航向，正当他们准备向右转向时，控制杆突然剧烈震动，警告他们飞机即将失速。飞机像喝醉酒般在空中飘摇，机舱内一片混乱，飞机的剧烈动作正在折磨着乘客们，他们承受着3倍的重力，被牢牢地压在座椅上。尖叫声、哀嚎声和呼救声充斥着整个机舱。千钧一发之际，经验丰富的机长当即决定复飞，他把节流阀一路向上推，直接推到复飞推力，试图挽救这架飞机。遗憾的是，事与愿违，飞机没有成功复飞，而是继续不断下降。起飞仅仅5分钟，409号便如流星般直直坠入广阔的地中海中。事故发生后，黎巴嫩军方立即通知事发海域的船只进行紧急救援。次日早上，黎巴嫩官方成功定位坠机地点，位于黎巴嫩沿海小镇纳阿梅，以西约 3.5 公里海域。客机的部分残骸被冲到了海滩上，美军和法军应邀展开了联合搜救。遗憾的是，搜救联队没有发现幸存者，机上的90人全部罹难。409号航班事故是黎巴嫩35年来发生的首次民航事故。消息传回黎巴嫩，全民举国哗然。回顾历史，布鲁特机场可谓是多灾多难，先后经过多次
次战争和袭击409号客机的离奇坠毁，让时局不稳的黎巴嫩更加动荡。一时间，恐怖主义袭击的猜测传遍大街小巷，流言快速散播，黎巴嫩民众群情激愤，要求相关部门做出合理解释。黎巴嫩民航管理部门 LCA 紧急响应，立即成立调查组开展调查工作。美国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 NTSB、法国航空事故调查处 BA 和波音公司亦派员协助调查。恶劣的天气状况和时不时翻起的巨浪让打捞工作变得异常困难。与此同时，恐怖袭击的传言还在继续流传，这让以哈姆迪·沙乌克为首的调查组倍感压力。他们询问了当日的值班空管员，空管员表示，当天晚上天气状况不佳，天上有混合云团，区内有渐阵的雷暴。为了躲避雷暴团，他给出了合理的转向角度，指挥机组转变航向，但不知为何409号没有按照预计的角度转向，反而是往布鲁特机场的方向飞回。约5分钟后，客机从雷达显示器上消失，随后他便看到一团明亮的橙黄色火球，看上去像是飞机爆炸产生的，大概就在飞机坠毁的位置。根据空管的陈述，飞机遭遇雷暴团时，空管员的指挥无可挑剔，如无意外的话，根据地面的指挥进行转向，飞机可以绕过雷暴团，进入一片天气情况更好的空域。如此一来，雷暴天气就不是导致坠机的主要原因了。409号的坠毁难道真的是因为恐怖主义的袭击吗？为了找到恐怖袭击的确切证据，调查组迫切地想要找到飞机上的黑匣子。然而水下打捞作业进展并不顺利，破晓时分，部分飞机残骸被冲到岸边，但仍有大部分机体未被找到。在没有可供研究的残骸的情况下，调查组将调查目标转移到409号航班的飞行路线。他们从雷达数据上看到了不同寻常的一幕，飞机几乎从开始起飞就沿着飘忽不定的航线飞行，就像没有人控制一样。这异常诡异的航行轨迹令调查组感到疑惑。事故发生第8天，法国调查员成功用声呐找到了黑匣子信号，就在布鲁特机场南5公里处的海域。遗憾的是，没有找到驾驶舱语音记录仪。黑匣子内的飞行数据显示，409号航班大部分数据均处于正常值，只有水平安定面的设置比正常起飞设置低了一些。调查员在模拟机上进行了测试，结果显示，这微不足道的差距就已经足够对飞行员的控制造成不便。但模拟机显示，飞行员纠正这个问题并不困难。调查员尝试恢复飞机的飞行状态，每一次都能成功。那么按理来说，机组当时也是可以纠正的，这细小的偏差对于飞行安全并无大碍。与此同时，通过对409号的残骸碎片进行分析，调查组也发现了新的端倪。通常情况下，如果飞机在空中发生爆炸解体，残骸会呈圆形分布；如果飞机以降落的方式坠入水面，残骸会呈线性排列。然而调查员发现409号航班的残骸并未呈现上述情况，而是分布在长约300米的长方形区域内，即没有迹象表明金属是被爆炸撕裂开的，也没有任何烧焦的痕迹，海面也没有爆炸或者起火的迹象，发生爆炸的可能性被排除。空管见到的火球应该只是电闪雷鸣产生的效果。就在调查陷入僵局之时，一个好消息传来，驾驶舱语音记录仪 CVR 找到了，这对事故的分析至关重要。调查员将驾驶舱录音和飞行路径相结合，发现409号航班初始的飞行一切正常，但当空管员给了飞行员一个新航向时，409号航班却转向过度，飞机偏向了另外的方向。每当飞行员试图修正方向时，都转得太远太倾斜，客机总是处在飘摇不定的状态。当空管员提醒他们有撞向山脉的危险时，飞机向更加陡峭的角度倾斜，导致升力降低，一头向海面栽去，最终坠毁在茫茫的地中海。除此之外，语音记录仪也提供了另一个关键性细节，录音中没有任何迹象表明飞机飞行过程中出现过机械故障，不是恶劣天气，也不是炸弹袭击。资料显示409号飞机性能良好，空管员的指挥也无可挑剔。那么409号真正的坠毁原因究竟是什么呢？在空难调查中，最好的办法便是福尔摩斯推理法，排除那些不可能发生的事情。最终因素指向了飞行员的自身表现，真相抽丝剥茧，慢慢
慢浮出水面。调查员再次提取驾驶舱语音记录，在回溯录音的过程中，他们果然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：409号航班的机组人员反应十分迟钝，机长和副机长之间的沟通也不顺畅，副机长更是反常的沉默，甚至没有遵循机长的指示。机长曾让他开启自动驾驶，他也没有反应。现代客机装配的自动驾驶仪可以自动控制油门和航向系统，但是它不会在飞行员操作时生效。副机长并未告诉机长，机上的自动驾驶处于停止状态。机组人员的反常行为令人费解。调查组提出了一个新的猜想：飞行员当时正处于轻微失能状态。轻微失能的引发因素有很多，生理原因、心理原因、疲劳因素等。这种状态很难被察觉，但会导致很多错误的操作，这对飞行是极大的安全隐患。与此同时，调查员还在录音中提取到了疲劳、大麻等关键词，这让他们陡然紧张起来。如此看来，轻微失能的可能性就大大提升了。如何解释那个夜晚飞行人员的行为，成了调查工作中最困难的一部分。由于此次事故中飞行员的遗体未被找到，没有办法进行尸检，调查员开始拼凑事故发生前2名飞行员的行动路线。他们询问了事故发生前曾和飞行员们有接触的机场工作人员，大家都表示2人看起来与平常无异。机场的监控记录也显示，他们走路的步态很正常，不像是喝过酒的状态。调查组还专门走访了飞行员的家属，询问了2名飞行员的日常生活习惯，但依旧没有证据表明他们在起飞前时用了酒精或者药物。正当调查员理不出头绪时，他们在飞行员的出勤表上发现了端倪。出勤记录显示，机长在事发前的2个月内几乎连轴转的工作。409号航班机组最近的一次休息是在贝鲁特过夜，这一次他们饱餐了一顿，却依旧没有得到充分的休息。调查员怀疑是饱食之后血液回流到位，脑部的血液循环量减少，加重了飞行员们的困意，影响了他们的专注力和反应力。他们拖着疲惫的身体坐进驾驶舱，注意力难以集中，恶劣的天气又增加了他们的工作量。多种因素的叠加导致他们出现轻微失能，严重影响他们的操作能力，以至于没能准确地执行空管员的指令。一系列错误操作下，409号最终失速坠毁。历时2年的艰苦调查，2012年1月17日，黎巴嫩民用航空总局发布了此次事故的最终调查报告。409航班的悲剧源于机组人员因疲劳驾驶出现轻微失能，导致他们不能修正一开始的错误转向，飞机失去控制坠毁。为了防止这样的悲剧再次发生，调查员建议埃塞俄比亚航空公司引入更为严格的飞行员休息制度。然而这一说法并未得到埃塞俄比亚官方认可，他们对该报告进行了强烈谴责，并发表了长达10页的措辞强硬的辩驳。时至今日，事故的真相依旧充满争议。疲劳驾驶可怕，疲劳飞行更加可怕。409号航班的惨剧本可以避免，仅仅因为飞行员没有得到充分休息，导致90条鲜活的生命从世界上消失。令人难过唏嘘的同时，也发人深思。航空安全无小事，保证飞行员的休息时间不仅仅是对自身健康负责，更是对乘客的生命安全负责。说到这里，大家有没有连续加班或者高强度工作的经历呢？当时大家有没有产生轻微失能状态，或者有没有发生什么惊险的事情？不妨留言分享你的故事，警醒更多的人重视合理休息。期待你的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